准备给钱了，一张一张点给他了啦，来啦，啦，这个150块钱是吧？因为之前讲过的，给老铁们钱100， 120，哎呀，有130，两个小时间，又一下结账一个面了，搞半天了，不要说2个小时。一个2点钟来。2点钟了，现在7点，8点没到，2个小时间，你辛苦了哈，亏1瓶水了，哎呀，这瓶水啊，因为还有哭了1瓶啊。它这台空调的话，像拖拉机一样异响，经历了2天的时间啊，配件已经到货。这是它原来的一个胶头，这个是我新买的胶头，这个电机两面这个胶头的话，还是它原来的。这个胶头的话，它是套在这上面的，这边也一样套在上面的。我螺丝刀上这个螺丝啊，一定要和里面轴这个平面要对齐，要不然的话不行的。我这个的话就有一点点歪，要调整一下。经过调整以后，现在就平了，平了就把它上紧。我们把那个接线盒给它装起来。我今天上午打过你电话，后来我睡觉没起床嘛，听不着，我放那个台上。昨天晚上也打了电话给你嘛，我说今天过来。要打，你昨天晚上找啊？你忘记了？我给你打电话，我说今天过来了，你忘记了？10点多的时候。不是你吧？我可能过2天过来呀。就今天晚上，昨天晚上说的嘛。晚上我记不着。本来是插进去的，现在的话弄不了。我只有的话，这里穿的铜丝，然后这里的话绑一只筷子给它揪起来，绑了3个点。要不然的话，像拖拉机一样换了配件也没有用。拿一只筷子，我这边的话把它剪成3条。原来固定这个蒸发器 U 型管这个固定夹走位，导致脱离以后摩擦滚筒以后它就会异响像拖拉机一样就是这么一个情况。各位老铁们，你们觉得豆哥这种处理方法对不对呢？这样好不好？你们有没有更好的方法？在评论区后台教一下豆哥，谢谢剪掉最后一个铜丝。我们开始装的大外壳。这一排的话就到位了，上面2颗螺丝，下面2颗螺丝，一共4颗，把它装起来。力太大了，打滑了一个螺丝。这4个螺丝全部上完了。这显示板就 OK 了。下来呢，你那2块比较安进去。我知道。下来呢，我们装这个面板。这面板都装好了，装过滤网，这盖板盖好的话就一开，就 OK 了，下来的话装的挡风条，挡风条装的话也非常简单，现在呢，我们的所有配件装起来了。第一响了一下就通电了，开空调试机。很凉啊！现在的话，内风机已经启动了，声音也很近。空调已经运行了10几分钟了，声音呢很近，制冷效果也非常好。那么下来的环节的话，让老板过来确认一下，收米走人。老板，这空调的话已经修好了，麻烦你确认一下，你原来像拖拉机一样，现在你看有没有？没有。制冷效果也很好。你确认好哦，我要收钱的喽。收钱了，那1个多小时也有一个账的几百块了，包多久啊？包用多久是吧？包1个月了。1个月，1个月肯定不行啦，1年了，哎呀，肯定要用明年4、5月，4、5月先开始看。这样吧，5月一年的话肯定是包不了，我包你半年好不好？包你半年6个月。6个月，2个月3个月，最多吹2个月，就过了要再半年，起码要明年5月先吹了。最多吹9月、10月2个月，就一般都没有一个咩了。老板，那这样的，就说我包你1年的话呢，没问题。但是如果1年之内坏了呢，我只能说跟你优惠。优惠1分钱不可能的，收钱都要打一个价头噶。
我跟你说个实在话，你今天呢就是这个东西坏了，我给你换了这个配件，耽误了几天的时间。真的。那东西啦，养本都好的，骗我是吧？哎呀，要骗我一个几百块的。老板，我这个我没有骗你，说个实在话，你这东西的话是有点问题，但是你说能不能用呢？也能用，但是你说换一个呢，肯定是更好。因为刚才在这个地方的话也脱离了，我也处理了。还要那个东西啊，还要包那个伴娘嘛，哎呀，伴娘过2个月都不用吹了，哎呀，就是要明娘。我跟你说个实在话，这个东西的话呢，我是给你换了，就是说哪怕这个东西是天上掉的，1分钱不要，我收你150块钱。上次的话耽误几个小时，这次耽误几个小时。我本来收别人是200块钱以上，收你150，给你优惠了的。希望你能理解。我介绍那么多人给你啊，来以前就是我们路部那边，哎呀，介绍4、5个人给他收了，我那同事几个了。所以说我就给你优惠呀。我今天给你换了这个配件，我只收你150。不过给他好处呢，都买翻1包烟给我抽，以前呀，我都记得走了，哎呀，买个我从我同事里面收啊。这个是从我买。那个老板呢，这个空调的话已经修好了，你也确认了。我这边赶时间，麻烦你把钱给一下吧。你辛苦了，还亏1瓶水了，哎呀，这瓶水啊，还有亏了1瓶啦，那么要喂啦，老板说亏2瓶啦。老板说已经很优惠了，已经喝了1瓶了，再给1瓶。我打一个工呀，那个2000块1个月噻，一下子一个几千块呀。准备给钱了，一张一张点给他了啦，这个150块钱是吧？因为昨天讲过的，给老铁们钱100，120，哎呀，有130，两个小时间，就一下子赚一个面了，搞半天了，不要说2个小时，一个2点钟来。2点钟了，现在7点，8点没到，2个小时间。行，那后面有问题的话，你随时叫我，好不好？好。但是呢，如果看是啥问题，如果说是我的问题，1分钱不要。如果说不是我的问题，我优惠给你。大家互不好讲，互不好讲。有朋友需要的话，你给我推荐一下，让我过来修。找我豆哥，好不好？那就这样了哈，谢谢老板。好，拜拜。